你是否已经感觉到这种紧张在静静地腐蚀你的精神？难道没有吗？那种持续的内疚感低语着，你在通过一种基于理性的哲学寻求力量时，可能正在背叛你的神圣信仰。你发现自己瘫痪在一个十字路口，一边是拥有一个装甲般头脑的诱人承诺，能够带着尊严承受任何痛苦，另一边是你虔诚的熟悉慰藉和对更高力量的交付。这似乎是一个不可能的选择，一个从内向外撕裂你的精神最后通牒。你害怕一旦拥抱斯多葛派冷酷无情的逻辑，最终会冻结你内心的温暖，变成一尊不再感觉到神圣存在的石像。这种怀疑是残酷的，在寻求自给自足时，你是否正在变得傲慢，关上通往恩典的大门，并试图成为你自己小世界的神？我深刻地理解这种痛苦，因为我看到了目前统治你内心世界的混乱。你的信仰虽然真诚且出于善意，却是危险的脆弱，被外部环境的不可预测的风暴所挟持。请注意，你是如何热切地祈祷请求和平，但在生活打击你的那一刻，一次经济损失，一次背叛，一句严厉的话，这种和平瞬间蒸发，让你淹没在焦虑和反应性的愤怒中。你像一个情感乞丐一样生活，祈求宇宙改变你周围的负担，仅仅因为你缺乏支撑他们的内部架构。这种精神上的无组织不仅仅是一个普通的人类缺陷，它是你盔甲上的裂缝，允许世界的毒药亵渎你的精神。你精疲力竭，因为你试图仅仅用短暂的感觉来维持你的灵性，而没有一个受过训练的头脑作为坚实的基础。但是如果我告诉你这种冲突是一种幻觉，而你精神纪律的缺乏实际上是对你信仰的最大不敬呢？如果斯多葛主义不是你宗教的对手，而是他为了在这个充满敌意的世界中生存一直需要的钢铁盔甲呢？今天我们将拆解理性会扼杀精神的恐惧，并证明一个有序的头脑是祈祷最干净的祭坛。我将教给你5座融合的桥梁，他们将把哲学转化为精神卫生，将你从一个被动的信徒提升为一位不可动摇的内部圣殿守护者。在我们开始这次攀登之前，我需要你发出信号，表明你已准备好将脆弱抛在身后。现在就订阅频道，并做出你的第一个承诺行动。去评论区并声明我控制我的情绪。这不仅仅是一段打印的文字，这是我们现在将共同建造的堡垒的基石安放。停止将斯多葛主义视为一个争夺你灵魂王座的竞争神学，相反，将其可视化为你头脑的终极操作系统。你的信仰提供了目的地、神圣的目标和你存在的深刻原因，将你与神圣连接起来。然而，没有一个结构化的方法来驾驭现实的混乱，这个目标就会不断被你失控情绪的迷雾所遮蔽。斯多葛主义作为如何在此进入，它是心灵的技术，是一套精密的工具，让你能够行走你的信仰所规定的道路，而不会在每一块愤怒的石头上绊倒或掉进每一个绝望的深渊。它不要求你改变你所崇拜的，而是从根本上升级容器你的能力，以正直和坚定来维持这种崇拜。不要将这种实践视为自我的颂扬，而应视为一种严格的精神卫生纪律。一个堆满了恐惧、嫉妒、焦虑和世俗激情的头脑，就像一座肮脏且吵闹的寺庙。神圣的声音怎么可能在一个如此污染的声学环境中清晰回响？通过应用斯多葛原则，你并不是在用我取代上帝，你是在最终驯服我，以便他停止打断你与神圣的交流。我们正在清理土地上的杂草、反应性的噪音，以便灵性的种子能够深深扎根。这是一个顺从秩序的行为，拒绝冲动的无政府状态，以便你可以以此掌控自己，从而更好地服务于比你更伟大的事物。这种融合不是一种现代的便利调整，而是一个植根于古代智慧的真理，连大师们自己都以此为荣。艾比克泰德，他经历过奴隶制的艰辛，教导说真正的自由来自于将我们的意志与自然的意志对齐。他将自然的意志视为神圣意志本身。对他来说，抱怨环境或屈服于自怜是真正的亵渎，因为这意味着质疑造物主的智慧和在生活中被分配给他的位置。通过采纳这种战略性的坚定，你尊荣了将理性、罗格斯、
视为人内在神性火花的传统。你不再是造物的一个哭泣的受害者，而是成为其一个积极且有纪律的参与者，准备好以士兵的精确度和圣人的虔诚来执行你的职责。将你的信仰与斯多葛主义融合的第一个实践是承认理性。罗格斯不是人类的发明，而是植入你体内的神性本身的火花。斯多葛派相信宇宙是由一种理性智慧组织的，而我们要推理的能力是那种智慧借给我们的碎片。因此，使用逻辑来解决问题不是远离上帝，是讲他的语言。要明白，非理性、冲动和情感盲目是拒绝这一至高礼物的形式。当你选择在行动前清晰地思考时，你正在操作那个将你与所有其他生物区分开来的神圣工具。通过充分利用造物来尊荣造物主，你在这里面临的巨大内部冲突是一种错误的信念，即信仰必须是纯粹情感的，一种头脑被关闭的盲目狂喜体验。你被设定为认为质疑、分析和解剖你自己的印象是一种冷漠或不信的行为，仿佛上帝只能在感觉的狂喜中被找到，而永远无法在思想的清醒中被找到。你的自然倾向是等待一个外部的奇迹干预来平息你的风暴，而不是使用已经给你的智力来穿越它们。这种伪装成虔诚的被动性导致你忽视了治理你自己意识的责任，为混乱敞开了大门。想象一位伟大的木匠大师给了你世界上最精致、最精确的一套工具，由黄金和回火钢制成，专门设计用于建造一座坚不可摧的房子。如果面对一场风暴，你坐在泥里，无视那些工具，并哭泣着请求大师神奇的来为你竖起墙壁，这不是虔诚，这是忘恩负义。罗格斯就是那套工具，上帝给了你生命的木材和理性的句子，期待他去做他已授权你去做的工作，是对他放在你手中的信任的侮辱。当你内化这个真理时，你会意识到，每当你应用逻辑来解除一种破坏性情绪时，你正在进行一种崇拜行为。你不再将批判性思维视为神圣奥秘的敌人，而是开始将其视为理解神圣秩序的钥匙。精神纪律变成了你的日常礼拜。你不再是风中的一片叶子，而是一位使用船东给的指南针来保持船只航向的船长，无论大海多么狂暴。你的理性头脑是你牺牲困惑以获得清晰的祭坛。这将我们带到了对你如何看待生活事件的彻底重新评估。如果理性是神圣的，那么它所命令的现实也带有一个神圣的签名。你开始明白，与现实抗争就是与你信仰的源头本身抗争。斯多葛派不将逻辑视为解释上帝缺席的方式，而是作为它在每一个细节、每一个自然法则、每一个因果后果中存在的证明。你的智力不是精神道路的偏离，它是照亮黑暗道路的灯塔之光。当你拒绝使用理性时，你就变得容易受到任何江湖骗子、任何毫无根据的恐惧和任何承诺快速缓解的迷信的攻击。没有理性的信仰是脆弱的，容易被悲剧打破。由罗格斯装甲的信仰是反脆弱的，因为他明白，即使是悲剧，在事物的秩序中也有其位置。你不再是一个迷信的信徒，而成为一个实践现实的神学家。你研究人性和宇宙法则，不是为了统治世界，而是为了与已经存在且在你出生前很久就已建立的和谐保持一致。这种实践要求你时刻警惕仓促的同意，即在真正理解事物之前将其判断为好或坏的习惯。罗格斯要求你在刺激和反应之间做一个神圣的停顿，在那个理性沉默的空间里，你在允许愤怒或欲望支配你的行动之前咨询神圣的智慧。正是在这个间隔中，真正的灵性发生了，不是在自动冲动中，而是在根据美德行动的有意识和深思熟虑的选择中。拒绝理性往往是一种精神懒惰的形式，感觉比思考更容易，被集体情感的洪流带走，比使用辨别力的桨逆流而上更容易。但精神战士的道路不是轻松的道路。罗格斯要求努力，要求学习，要求有勇气直视赤裸裸的现实，并仍然在其中找到天意之美。你被召唤去提升你的标准，走出一切都是魔法的精神童年，进入一切都有意义的成熟期。因此，规则很明确，进入你的神圣空间时，永远不要关闭你的头脑。
相反，将其开到最大功率，使用你的分析能力来过滤什么是真实的，什么是仅仅是文化或心理的噪音。罗格斯是将来自信仰的金子与来自恐惧的沙子分开的过滤器。没有它，你只是在堆积泥土；有了它，你正在开采没有人能从你这里夺走的永恒财富。在这第一座桥梁的尽头，你应该感觉到责任的重量回到了你的肩上，但现在作为一种荣誉而不是负担。你拥有火花，你有能力在混乱中看到秩序。从现在起，好好思考就是好好祈祷，正确的推理就是服从。你承担起你指挥能力的指挥权，并声明，在作为你头脑的这座寺庙里，理性的光芒永远不会熄灭，因为它是你所服务的更伟大的光的反射。第二个事件是将顺从转化为命运之爱 （Amor Fati）， 对命运的热爱。在信仰的背景下，这应该被重新构建为对神圣天意的完全和绝对的信任。斯多葛派不仅仅忍受发生的事情，他以热情拥抱发生的事情，因为他明白宇宙的剧本是由高于他的智慧写成的。抱怨发生在你身上的事，希望过去不同或现在更容易，本质上是在告诉上帝他犯了一个错误。命运之爱是信仰的最终证明，他是看着最坏的可能情况说，如果是您的意愿，那么也是我的。这里的冲突是残酷的，因为我们的自我沉迷于控制和个人正义的叙事。你希望生活遵循你的计划，而不是神圣的计划。当痛苦来临时，你的本能反应是问为什么是我，感到被不公正对待和被上天遗忘。自然的头脑对着损失、疾病和失败尖叫，是他们围出了差错或你被抛弃的证据。爱一个伤害人的现实是极其困难的，倾向是逃避到否认或痛苦的反抗中，将你的祈祷变成一连串的抱怨和改变的要求。想象你是所有时代最伟大的剧作家写的一部杰出戏剧中的演员，你没有选择你是国王还是乞丐，英雄还是烈士，你的角色是被指派给你的。糟糕的演员是那个在场景中间停下来与导演争论，抱怨他的台词太难或他的服装不舒服，毁了这部戏的人。伟大的演员，真正的大师，接受给他的任何角色，无论是荣耀还是受苦，并以如此的卓越和投入来表演，以至于尊荣了作品的作者。你的生活就是那部戏，上帝是剧作家，命运之爱是你无可挑剔的表演。在那里，你不评判剧本，而是致力于在其中伟大犹如的表演。接受命运不是被动，它是最高形式的精神活动。它需要巨大的力量，不被环境击倒，而是将它们用作你进化的材料。当你实践命运之爱时，你将障碍转化为祭品，疾病变成了锻炼耐心的机会，经济损失展示超脱的机会，诽谤对你正直的考验。没有什么是被浪费的，发生的一切都是你灵魂之火的燃料，扔进去的木头。即使是扭曲的木头，越多，它燃烧的越旺。这座桥梁从根源上治愈焦虑，焦虑源于希望未来以特定的方式呈现，一种让我们满意的方式。当你爱即将到来的一切时，对未来的恐惧就消失了，因为你相信无论是什么场景，它都是由神圣智慧为你成长而设计或允许的。你停止试图让宇宙屈服于你渺小的欲望，开始让你的意志屈服于神圣的现实。这就是自由，你变得不可触碰，因为你的幸福不再取决于一切顺利，而是取决于对发生的任何事情做正确的事。许多人将这种姿态混淆为受虐狂，但这恰恰相反。受虐狂寻求痛苦，斯多葛派在痛苦不可避免时接受它，并将其转化为美德。这是一种精神炼金术，你拿着痛苦的铅，将其转化为智慧的金。通过这样做，你在实践中验证你的信仰，证明你对造物主的信任不是有条件的，不依赖于贿赂或轻松的生活。你如此爱给予者，以至于你接受他的任何礼物，即使他们是用砂纸包裹的。命运之爱也消除了嫉妒。如果你相信你的剧本是为你神圣指定的，那么觊觎别人的角色就没有意义。别人的生活是别人的舞台，你的舞台是此时此地，
面对你面临的具体挑战，看向旁边是从你自己的神圣使命分心。你学会爱你的生活，不是因为它在世人眼中是完美的，而是因为它是你的，是你的灵魂可以绽放并证明其价值的专属地形。这种实践要求你放弃人间天堂的幼稚希望，拥抱训练场的成年现实。地球不是最终的休息场所，它是灵魂的健身房。每一个困难都是放在杠铃上的重量，以便你变得更强。抱怨重量是不理解健身房的目的。命运之爱是那些明白被放在这里是为了训练，而不是被宠坏的人的战斗口号。穿过这座桥梁，你获得了一种出人意料的平静。当周围的世界因为事情没有按计划进行而陷入恐慌时，你保持冷静，锚定在更大的计划正在完美进行的确信中。你成为他人的安全港，流沙中的岩石。你的信仰不再是一个美丽的理论，而变成了一种自然力量，能够吸收任何打击并保持战力。用不可动摇的确信结束这一点。抵抗命运是受苦2次，接受并爱它是永远胜利。你不是环境的囚徒，你是天意的自觉合作者。对生活带来的东西说是，通过这样做，你对上帝说是。命运之爱是最终的阿门，不是用嘴唇说的，而是用生命本身说的。第3个事件是斯多葛美德 RT 与圣洁之间的完全对齐。对于斯多葛派来说，唯一真正的善是美德，性格的卓越，其他一切金钱、健康、名声都是中性之物，是可以用于善或恶的东西。在你的信仰旅程中，这解决了繁荣与虔诚的困境。成圣不是将自己隔离在一个洞穴里，是将4种基本美德——智慧、正义、勇气和节制应用在每一次世俗互动中。美德是你用来在日常生活的书中书写你虔诚的语言。内部冲突的出现是因为成为有德行的人比成为讨人喜欢的或成功的要难无数倍。世界奖励狡猾、外表和捷径，你的肉体渴望阻力最小的道路，方便的谎言而不是严酷的真相，过度而不是适度，安全的懦弱而不是道德的风险。很多时候，你可能觉得信仰仅仅是相信正确的教义，而忽视了真正的信仰需要钢铁般的性格，将你周日的宗教生活与你周一的真实生活分开，表现出两面性。这是很诱人的。想象一个金色的指南针定在你胸膛的中心，4个基本方向不是北、南、东和西，而是智慧、正义、勇气和节制。无论森林多么茂密或夜晚多么黑暗，这个指南针总是指向真北。一个没有这个指南针的人在圈子里打转，迷路，追随着鬼火、快乐、名声、权力的欺骗性光芒。有德行的人可能身处战争之中，破产或生病，但他永远不会迷路，因为他确切地知道下一步该怎么走。美德是上帝刻在你良心上的地图，无视它是故意迷路。智慧是辨别善恶的能力，辨别什么取决于我们，什么不取决于我们。它是指引的光。正义是将每个人视为神性火花承载者的不可商量的承诺，以公平和善良行事，即使没人看见。这是关系中的圣洁。勇气不是没有恐惧，而是决定做正确的事，尽管有恐惧，以真理的名义忍受痛苦和危险。这是逆境中的圣洁。节制是自律，是对肉体的冲动说不，以对精神的健康说是地能力。这是欲望中的圣洁。通过采纳这些美德作为不可商量的戒律，你极大地简化了你的生活。你停止计算什么会给你带来更多优势，开始只计算什么是正确的。这公平吗？这勇敢吗？这明智吗？如果答案是否定的，你就不做，哪怕是为了全世界的黄金。这种激进的正直使斯多葛派以及真正的信徒对腐败的世界成为一股可怕的力量。你变得不可收买，不是因为你富有，而是因为你的货币是内部的，没有人能付得起你灵魂的价格。这种对道德卓越的追求是真正的崇拜。如果实践仪式、吟唱和典礼的人是不公正的、懦弱的或失控的，那么这些都是空洞的。上帝不被你美丽的话语所打动，他观察你的艰难选择。美德是行动中的祈祷。
当你在一个可以通过偷窃获利的生意中选择诚实，你正在唱一首比任何教堂音乐都高得多的赞美诗。你正在物质世界中显化神性本质。美德也是唯一真正属于你的财产。你的房子可以被烧毁，你的钱可以被偷走，你的名声可以被谎言摧毁，但你的性格是没有你的同意谁也无法入侵的堡垒。通过专注于美德的建设，你正在天上积攒财宝，那里虫蛀和锈蚀不能腐蚀。你从他人意见的奴役中解放出来，因为你唯一的关心是与你自己的原则和上帝的目光保持一致。但请注意，斯多葛美德不是傲慢的，他知道完美对人类来说是不可能的，但追求完美是强制性的。这是一条谦卑的道路。你承认你每天的失败，并承诺明天变得更好一点，是进步，而不是完美。定义了战士。你跌倒，站起来，拍掉灰尘，并重新校准指南针。圣洁不是纯洁的静态状态，而是对抗恶吸引力的动态和持续的斗争。在这座桥梁的尽头，你明白成为好人不是成为无害或天真的人，成为有德性的人是对邪恶危险，是反腐败的屏障，是阴影世界中的一根光柱。美德赋予你任何教会职位都无法授予的精神权威。你昂首挺胸的行走，不是因为骄傲，而是因为你的良心是你的国王，而他是平静的。第四个，时间推翻了孤独和冷漠的斯多葛派的神话。同感 sympathia 是所有众生和事物相互连接，形成一个单一宇宙身体的概念。在你的信仰中，这回响了爱人如己的戒律和我们都是同一个精神身体成员的想法。斯多葛主义教导我们是为了合作而生的，就像脚、手和牙齿是为了以此工作而生的一样。孤立自己或违背共同利益形式不仅是反社会的，它是反自然的，因此违背神圣意志。你的社会责任是你精神卫生的直接延伸。这里的内部冲突是精神自私或厌世的诱惑。当一个人独自在山顶或所在祈祷室里时，感到圣洁很容易；当面对难相处、忘恩负义、吵闹或怀有恶意的人时，保持耐心、善良和正义是困难的。你的自然倾向，特别是当你开始自我纪律时，是用蔑视的眼光看待那些仍在混乱中的人，评判他们，并想要远离，以免被污染。你想要隔离的和平，而不是社区的摩擦。想想你的身体，如果你的右手因为更干净或更灵巧，决定切断左手，因为左手脏了或受伤了，整个身体就会流血并死亡。你是人类这个巨大有机体的一个成员。你邻居的痛苦，你同事的无知，你敌人的愤怒，所有这些都是你所属的同一个身体的一部分。带着蔑视对待他人，就像癌细胞攻击周围的健康组织，这是精神自杀。真正的圣洁不逃避世界，他进入世界去治愈它，弄脏手在泥里去扶起跌倒的人，而不让泥进入他的心。斯多葛的社会责任是主动的。马可·奥勒留每天早上提醒自己，他会遇到爱管闲事、忘恩负义和傲慢的人，但他不能生他们的气，因为他们在理性和神性上是他的亲戚。他选择爱他们并服务他们，尽管他们是谁，而不是因为他们是谁。这是最高级别的慈善，服务而不期待回报。行善作为一种自然功能，就像葡萄藤结葡萄或太阳发光一样。你帮助别人不是为了得到掌声，而是因为作为守护者保护和滋养是你的天性。这座桥梁也重新定义了宽容，不是接受错误，而是对犯错者有同情心。你明白人们因为对真正善的无知而行为不端，因为他们在自己的灵魂中是盲目的。与其愤怒，你感到遗憾；与其评判，你提供榜样。你成为一位沉默的老师，用你的耐心和不可动摇的品行，比用说教教导的更多。斯多葛派是那个不抱怨的背负他人重担的人，提供我们在开始时提到的强壮肩膀。通过性格的力量履行爱的法则，通过整合社会责任，你避免了哲学傲慢的陷阱。知识不是为了让你优于他人，而是为了让你对他人更有用。如果你的哲学或你的信仰让你对你的家人和朋友来说变得无法忍受，那么你的哲学是错的。
真正的精神进步应该让你成为一个更好的父亲，一个更忠诚的朋友，一个更公正的公民。你内在成长的证明是你对外在影响的质量。同感提醒我们不仅仅是在拯救自己，我们正在通过我们的榜样和服务，试图提升我们要为整个环境的频率。你的每一个自我控制行为都会激励某人，每一个正义行为都会创造一个在永恒中回响的波浪。你通过服务他的造物来服务上帝，没有区别。祭坛不仅仅在教堂里，祭坛是餐桌、办公室、街道，每一次相遇都是实践美德的神圣机会。这种深刻的连接消除了孤独，即使被世人误解，你知道你在宇宙的大管弦乐队中扮演着你的角色，你与整体和谐。斯多葛主义带来的归属感是深刻而宁静的。你在这个世界上不是陌生人，你是它至关重要的一部分，有着只有你能履行的功能。在这座桥梁的尽头，你看到的自己不是一个逃跑的僧侣，而是一个执行和平任务的士兵。你的内部纪律是给你资源以在外部慷慨的东西。谁不能控制自己，就不能奉献自己。谁是自己激情的奴隶，谁就只考虑自己。但是你，守护者，从自私的锁链中解放出来，终于自由地去真正的爱，用一种男子气概的、实际的和变革性的爱。第5个也是最后一个实践，一切都在此汇聚，是内部堡垒的建设。基督说，神的国就在你们心里。斯多葛派说，我们必须建造一个没有任何外部暴政可以进入的内部堡垒。这两个真理是一样的。你在旅行、关系、物质财富或外部验证中拼命寻求的和平，永远不会在那外面被找到。它是一种精神状态，是你灵魂内的一个地理位置，需要日夜被加固、清洁和保卫。这里的冲突是我们恶性的外向性。我们生活的面向外部，对每一个通知、每一条新闻、每一个他人的意见做出反应。我们让灵魂的门窗大开，允许任何小偷担忧或破坏者愤怒进入，弄脏地毯，打碎家具，并偷走我们的和平。你在精神上感到精疲力竭，因为你的内部寺庙变成了一个充满噪音和混乱的公共广场。你寻找上帝，但他是在内部圣所的寂静中，而你从不在那里。你总是在世俗烦恼的喧闹庭院里。这里我们回到我们中心和最终的隐喻。你的灵魂是寺庙，信仰是中心的神圣祭坛，神圣的火焰在那里燃烧。斯多葛主义是门口的守护者。想象那个守护者，他不具有攻击性，但他是威严的。他用理性的长矛和镇定的盾牌武装。他站在你意识的门槛上，当一个恐惧的念头接近时，守护者阻拦他。你是真实的，还是仅仅是一个印象？如果是假的，他被驱逐。当一个冒犯试图进入时，守护者阻挡，这不能击中祭坛，因为他没有触及我的美德。没有守护者，寺庙被亵渎；有了守护者，寺庙变成宇宙中最安全的地方。建造这个堡垒意味着创造一个不可侵犯的避难所，你可以随时撤退到那里。马可·奥勒留说，没有比自己的灵魂更平静和免受干扰的地方，只要它是以此有组织的。当你周围的世界正在崩溃，当不公正盛行，当身体疼痛袭击时，你有地方可去。你撤退到内部，咨询理性，在祭坛上重逢神圣，恢复你的力量，并回到战斗中。这不是逃避现实，这是在现实的源头进行战略性的充电。这种实践需要战略性隔离和良心检查的习惯。你需要花时间在堡垒内以熟悉它的走廊。如果你害怕寂静，你就害怕你自己，因此你就害怕上帝居住的地方。堡垒是通过你选择不反应的每一个时刻，你选择原谅的每一个时刻，你选择宁静而不是戏剧的每一个时刻，一砖一砖地建造起来的。这是一个需要一辈子的建设，但从第一天起就提供庇护。在那个堡垒内，你发现真正的自由。暴君可以囚禁你的身体，疾病可以限制你的行动，贫穷可以限制你的消费选择，但没有任何东西或任何人可以强迫你恨、害怕或绝望。你的这一部分，选择的那一部分，相信的那一部分，是不可触碰的。
这是灵魂的主权。当你意识到这一点时，对死亡的恐惧和对生活的恐惧消失了。你是你内心王国的国王，在万王之王的权威下统治。内部堡垒是祈祷纯净的地方，在外面，祈祷往往是被恐慌污染的求救。在受斯多葛主义保护的堡垒内，祈祷是与神圣的平静和自信的对话。守护者保证了你需要听到回应的必要寂静。信仰和理性不仅在这里共存，它们相互拥抱。理性保护信仰，信仰照亮理性，这是旅程的顶点。你开始时是一个脆弱的信徒，暴露在自然元素中。现在，你将自己可视化为这个神圣空间的建筑师和捍卫者。你明白，上帝不希望你成为世界被动的受害者，而是成为你自己的征服者。堡垒是你的责任，上帝给了你土地和材料，这就取决于你去竖起墙壁，用这个力量的形象结束。外面的世界可能在燃烧，但在你的堡垒内，祭坛上的蜡烛没有摇曳，一切都很平静，一切都井然有序。守护者很警觉，神圣被保存。你获得了无敌，不是通过战争的缺席，而是通过你防御的卓越。你终于是你内部命运的主人和神圣目标的忠实仆人。没有什么能伤害你，因为没有什么能触及你真正的样子。你现在拥有了竖起你内部堡垒所需的建筑蓝图和工具，但请记住，拥有地图并不等于行走领土。你在这个确切时刻面临的最大危险是被动的惯性，是关闭这个视频并允许混乱的常规在这些原则触及你现实生活的土壤之前就吞噬它们。不要做一个理论智慧的收藏家，那个像在架子上积攒奖杯一样积累精神知识，却从未在战场上使用它们的人。没有行为的信仰是死的，没有实践的哲学只是一个贫瘠的智力游戏。现在，面对你自己的良心，决定你将不再是一个任由偶然摆布的脆弱信徒，而是一个锋利的工具，经过纪律之火的回火，并准备好使用。你寺庙的建设始于一个改变你精神姿态的不可撤销的决定。为了封存你的理性与你的精神之间的这个神圣契约，我要求你立即采取一个物理行动，一个将无形的意图转化为有形现实的手势。去下面的评论区并写下以下力量声明：我的思想，我的圣殿。不要低估这个简单行为的力量。当你输入这些文字时，你不仅仅是在给算法留下一条评论，而是在与你的新身份签署一份公开合同。你正在打下你领域的第一根边界桩，向世界和你自己宣布：从今天起，没有任何廉价的情绪，没有任何毫无根据的恐惧，和没有任何外部挑衅将被允许亵渎你力量所在的圣所。让这条评论成为你反对噪音的沉默誓言和支持秩序的战斗呐喊。最后，如果你一直陪伴我直到这一秒的最后，这将你与那些寻求捷径并在第一个深度要求面前放弃的初学者大众区分开来。你是真正寻求转变的少数人的一部分，这个频道正是为你而存在的。如果这个信息加强了你的精神，现在就留下你的点赞。这不是虚荣，这是一个信号，表明我们应该继续为那些渴望真理的人制作密集的内容，与需要这副盔甲的人分享这个视频。不要把自由的钥匙只留给自己。订阅以不错过下一堂心理战略课。现在站起来，承担你作为守护者的岗位，去生活，让看到你的人在每一个行为中看到你哲学的力量和你信仰的光芒。工作已经开始，